你真的很敬业。你拿起来，好，就这里有了，把它挂起来。母鸡本身它是也是有侦测烟雾的功能啊，所以它放的位置也很重要哦。你们千万不要想说它只是啊哟，好痛哦，它只是妈妈。大家有梯子的，尽量用梯子。我本身呢，就是站在消防安全设备的前端的人，我要来开箱一个是全台目前唯一第一个无线的联动式语音定位助警器。这个助警器呢，就是一个房间一颗，看你客厅厨房是连在一起的还是分开的，总之就是你家长怎么样子，客厅厨房可能一颗到两颗，然后还有楼梯间有一颗，所以你事先就会知道你家有几个房间，然后就上网去做订购。然后呢，我打开给大家看一下。像这个警报器啊，它本身呢，它是有分两款，一个是真热型，一个是真烟型。那为什么我会买真烟型呢？主要是因为基本上如果你的火灾的温度已经上升到真热型，它侦测到基本上它已经是烧得非常非常旺了。但其实我们人类应该是要在有烟雾的时候就要逃生，因为有的时候你的人并不是被火烧死，而是被烟呛死的。所以其实我会选择真烟型就是因为这个原因。那你每买一盒呢，里面呢它就是会有一颗助警器，然后它的后面的盖子，然后还会附给你一个挂钩。那这个好处是在于呢，它其实是每一颗都是独立的，所以你买回来你不用配线，你也不用施工，你就是把它粘在你的墙壁上或者是天花板上面就行了。所以呢，它这个电池是长这样子，所以你买回来呢，你就要先把这个线给接上去。基本上你买回来呢，你都不需要再做设定了，厂商已经帮你设定好了。它有两个颜色，看到吗？这个环这里有，它的差别在于一台是母鸡，一台是子鸡，就是妈妈跟小孩的概念啦。总之就是你买回去一整组，你就是可以有，就一定会有一个妈妈，然后几个小孩去看你家有几个房间，但最多最多包括妈妈就是14台。对，所以你家豪宅也够用，豪宅也够用。那除了这个助警器以外呢，还有另外两个加购的模组。第一个就是这个，这个是紧急呼救模组，就是有点像是你在医院看到那种紧急求救铃啦。你看这边按一下，我给大家看一下。紧急求救，救援了，林爸在这里。等一下，他其实全部的联动。紧急求救，救援了，林爸在这里。好可怕！就是他不是只有在那个房间喊说林爸在这里，这个好，我想要一个。这个只有爸爸听到，这是没有意义。他就是联动式的，等于说你整个房间、整个大楼啦，如果有四层楼的透天，四层楼的每房就听到林爸在这里。所以这样不管是小孩啊、孙子啊、儿子啊，这第一时间就可以救你阿公。这是求救模组啊，这一台呢，它本身没有侦测烟的功能哦，所以你必须在阿公房间也帮他装一颗这个哦，知道吗？就等于这颗是放在你的床头旁边。但是很赞哎，如果我叫我小孩，他不理我，我就给他按下去，对，他房间这个就是放在你手可以按到，然后阿公可以心安。如果把这装在天花板上，你会把阿公整死。所以这个放旁边，然后阿公的房间再装一颗这个真烟，这样子。就老人家要是不方便需要帮忙救助的时候，他跌倒或是卡把啊什么这种需要的就用这颗。但是这个平卡把应该是不用按了、啊。火灾的时候还会响，但它就是只有警报的功能跟按钮的功能，它没有真烟的功能。第二个这个要加购的叫做 APP 模组，然后他们本身呢，它跟这个怡爆母装的是一个团体，所以你定了他们就会两个人一起到你家里面。那它的呢好处就是在于你外出的时候，你也手机也可以收到就是家里火灾的一些讯息。不过呢，它本身是跟你家里的网络做连线，所以你家里可能就是你到时候安装的时候，你要有网络数据机或是 IP 分享器，然后这台就可以做设定。这些呢，每一颗我刚刚都已经把它那个电池都已经安装上去了。你真正在安装的时候，你就先把它摆到你想要安装的位置，然后先不要把它粘上去，先把它摆在那边，然后其中一颗按，然后你就可以听说是不是每一台连线成功。然后你再把它撞上去，这样。好，我们刚刚已经把楼上的每一个助警器都放在它应该有的位置，但是还没有粘上去哦。现在呢，就来测试一下它到底有没有连线成功。那像现在客厅呢，我等一下打算摆在这个位置，所以我就大概站在它的底下，先不要粘。那我们就是按一下就可以听它到底有没有连线。测试中。我们测试中，告诉你是连线成功还是失败。没有，母鸡讲说共七台子鸡嘛。对，妈妈在讲话了。二楼主卧室没问题，前面的房间通电设施正常。三楼的第一梯间没问题，六楼房间通电设施正常。三楼两边都没问题，安全室通电设施正常。四楼房间没问题，通电设施正常。就那个里面那个有它有连线的，通电设施正常。A、B、B 的另外一个房间没问题，这样就代表说我们上面的位置它都是可以连线到的。安装的时候呢，我们必须要注意的一个点是，你必须要距离墙角60公分以上。安装有两种方式，一个是建议你就是安装在墙壁，利用它附赠的挂钩。那如果你不能安装在墙壁的人，就安装在天花板。然后你今天要装天花板，那你在安装上去的时候呢，你家没有梯子，我这边个人有一个小 paper， 就是你先去小北百货或是大九九买一支最便宜的马桶吸盘，
然后你家应该都有像这种拖把好神拖，那你就把这个马桶吸盘的前半段把它拔下来。那是可以转呢、欸，这可以转，这是一个小配合。我先跟大家讲个冷知识，真的，再把它装上去。但是我先跟大家讲，它只能用在装上去哦，它没办法用在拿下来哦，拿下来必须要有梯子。但是就是在拿装上去的时候，给大家一个省事的感觉。你看这个大小，完全就是为了它而生的，真的。对，这就是你没有梯子安装上去的一个方法。那我们现在就来安装吧，距离墙壁60公分以上，它就这样放上去。刚刚有注意唧歪歪在哪？没关系啦，反正你注意了也不会准。好，再用力一点，不会粘在上面吧？好，你看，哇，好斜啊，超级斜，非常的好。然后再靠旁边再把它粘一粘，好方便哦。对，装上去用这个很方便，完全不需要数字蟹来帮忙。对，你老公没有很高，你也不需要他，就是用徒手帮你转，用这就装上去，可是他就拿不下来啦，所以他就只能用在装上去。那我们去装别的地方吧。好，接下来我们要来安装的是母鸡。那母鸡呢，通常因为它是利用电波去传送，大概100公尺内，所以呢，如果以垂直的整个大楼来讲，你就会安装在这栋大楼的中间的部分。所以我们今天安装在是2楼到3楼间的楼梯间。那我们这里呢，用的是壁挂。好，那壁挂有个注意事项，就是第一，你一定要距离这个墙角墙面60公分以上。然后呢，上到下建议你是在15公分，就是要上面保留15公分，但是又不要超过50公分的距离。好，那我们再来安装了哈。用壁挂的好处就是在于，如果你今天测试有些问题啊，或到时候真的遇到没电故障，你真的很敬业。拿起来，好，就这里了吧？这里有15公分到50公分嘛？啊，都可以啦，可以啦。粘喽，好，壁挂就这样子把它挂起来。母鸡本身它也是有侦测烟雾的功能啊，所以它放的位置也很重要哦。你们千万不要想说它只是啊哟。梯子，有梯子的尽量用梯子啦，除非你伸手这么矫健。对，那就挂这边。接下来呢，我们来安装的是小六的房间。我这边呢，我也是采用壁挂，能壁挂就壁挂，因为你自己拿下来会比较方便。那我跟大家讲，就是你一定要注意，就是窗户跟冷气，就是最好啦，最好是可以距离出风口1.5公尺，所以就是大概抓一下，因为它可能会影响你到时候开冷气。有烟这边烧起来，然后冷气吹过去，如果你装在很近的地方，它可能就会比较晚才侦测到。壁挂刚刚大家跟大家讲诀窍嘛，15公分到50公分，这个是 OK 的。那我们就装在这个位置，利用它给的泡棉，真的很方便，很方便，因为免施工免配线啦，基本上你只要刚刚有测试每一台的位置是 OK 的。好，小心点，寻龙高手。好，装在这里，好紧张，我这个，好，就装这边。它挂钩的非常方便，有没有？而且它还蛮高级的。你看，它都给 3M 的泡棉胶，不太会残胶啦。假如你真的贴歪了，然后就把它挂上去就好了。这样就安装好一间了，超快的吧？超快的。A few moments later， 测试一下，要需要一点时间呐。我们去长按，假如这一台侦测到浓烟，其他台发生什么事呢？这是真的遇到浓烟。哎，听到了，有，听好，你们要听到，有，这么响哦，工作室火灾。